各位好，我们好久没有做铃声。那最近很多人都说他的电脑没办法去把那个 iTunes 里面的铃声呢抓进去哦。好，那这边来讲的话，我们一样跟往之前一样做的方式，手机先接进去，这里出现图示之后呢，再点选档案，将档案加入资料库，点一下。好，点一下之后找一首你要放的歌，开启。然后他就会进来。好，那进来之后，这进来了啊，对，那进来之后，我们就是点它，然后按右键，看到专辑资讯，点进去。好，编辑项目，哦，这边有一个，哎，不对不对，右键专辑资讯。刚加入开始，好，顶一下，顶一下，再到下面来哦。那我刚才加入的是这个，好，在这里按右键歌曲资讯，你就是顶一下加入东西在这里嘛，顶一下它就跳出来，跳出来这里按右键歌曲资讯点进来，点进来之后这个界面就一样，我们可以设定它的声音。你要从哪一段到哪一段哦？那我这个是到零开始，试试到一吧。吧，然后按好，好按好，好按好之后再档案转换成制作成 AAC 版本，等一下，好，它跑出来在这里。那你看33啊，我点它，这里写33，好，那33代表是40秒以内，那是做铃声的重点哦，在40秒以内。好，这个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是把它拉出来，左键按着拖曳出来，跑出来，然后它 M4A 嘛，这 M4A 嘛，改成 M4R，Yes，好，改完之后。改完之后点它，点到手机里面哦。你的装置要先装进去哦，这出现一个手机图示。点到铃声这里，好，点到铃声，再把这首歌拖进来。好，看到这个进来就代表你的歌已经做完成了。好，那后续的话就是一样，不用想太多，就是点设定，然后声音，再点到你的铃声。好，然后就看下这首歌，这样就代表成功了。好，然后像这个之前做 Something Just Like This，Something Just，这都是之前做，那都是一起进来。所以这个部分来讲，这个部分就是做法这样子，跟之前都一样，只差。刚开始我们那个 iTunes 上面这边的资料库点过来这边，按最近加入，从这边的界面，可能大家跟之前不一样哦，不太了解，那基本上做法都是一样的，好吧，大家试试看看吧，OK。